来了哦，进去啊，两个。哪一个？我家今天吃猪排。吃什么？我想吃看。想吃猪哦。哦。这张脸是珊珊自己画的哦，粘土娃哦，可爱。好啦。因为我怕它被我们的食物哦沾到了，污染，收好吧。欸，他穿的是什么衣服啊？其实他是粘土娃的衣服。你不是说他有品牌的？霍格华兹。他是霍格华兹的衣服，好可爱。我现在坐在一楼，他这边是吃到饱的哟。它是铁的，里面是麻薯哎、欸。那你不是一直想要吃猪肝啊？不能多吃吗？啊，没有，我只是每一份都给你加一个。哦，谢谢你，谢谢。耶、yeah, ，你好孝顺。就是每一份都先吃，因为都是熟食的那个。嗯，这是熟食区，每一份都来一点。嗯，还有鱼，馅饼。炸麻薯，炸鸡，烤鸡翅，这是火腿吗？还有那个，这是什么？这是肠子吗？对啊，肠子。然后猪肝，凉拌。哦，哇！真的超爱吃猪肝的啦！哎、欸，真的被你讲中哎、欸！哈、嗯、啊，那个猪肝真的超嫩、超好吃的，它调味好赞。那里面就是一些葱、一个肉，这是葱肉煎饼吧？它有一股美式鸡翅的味道，好吃哈。嗯我很爱吃，我家经典猪排，嗯，哎，它没有蛋哎，珊珊嫌它猪肉太小块了，这是蒜泥。吐司，然后这是餐包。它有个洞哎、欸，它会爆浆哎、欸！天哪，里面全部都是奶油蟹。啊，猪排竟然打一大一小。哈哈，珊珊竟然用它的铁板去热它的肝，热猪肝。我现在写的是蘑菇酱，这个是七分熟，口感还算嫩，比较薄一点。我下次不要选猪排了。
应该是说没那么好吃了。我们都喜欢这种面条，它还有另外一种螺旋面可以选。Round two， 有更改了一些小菜哦，还有蛋菜，这蛋菜好吃哎，好，可以啊。这还不是全部的甜点哦，你呢？可怜的姐，他在手拿一个泡，还有泡芙啊，泡芙在右边，打一打哦，上面，嗯，就剩你。就你会不会太小颗一点吧？那是小颗了。嗯，那大小颗有差吗？有 ，OK， 好，都拿了。OK。那甜点蛮多种的。这边还可以泡茶哦。这个蜂蜜是我那个龟苓膏的。这种龟苓膏的，所以没怎么安排了。 Ice cream 沙拉，水果，冰沙饮料都是我限量供应的。哇，你看看，哇，好多甜点啊。对这边是全部的甜点哦，把它吃光了。这种水晶果汁里面是红豆馅，那中药味还蛮淡的。这种容器也是龟苓膏，抹茶冻应该也要加蜂蜜会比较好吃哦。一般的果冻，这个起司蛋糕还不错哦。它这个巧克力蛋糕好浓，五天巧克力，这个 cheese cake 还多了蔓越莓干，这是全部的水果，这个是梨子、番茄、芭乐、凤梨、西瓜，那个莲雾。也是那种娇兰呀，那种的小梨子，百香果，柳橙，就柳丁，然后里面那个是木瓜、葡萄。葡萄是可以连皮一起吃的哟。它有些腌制过，还蛮好吃的。
们决定还是让弯弯陪我们吃饭。那他泡芙满满的都是奶油哦，鲜奶油。这是鱼子，然后加一些美奶汁，然后醉香。不是乌鱼子，可是还蛮好吃的。这是全部的沙拉，墨石莲花、薏米、那个高丽菜丝、红椒、黄椒、葡萄干、小黄瓜、木素芽、薏米、水煮蛋、蜜地瓜，然后玉米笋、紫高丽菜，试试看。哦，还有芹菜，哦，还有马铃薯沙拉。汪汪陪我们继续下午茶哦，他真的没有些时间了。抹茶拿铁，竟然有章鱼屎、炸鸡，是什么？哦，鱼软，鱼软，听起来，哦，章鱼卷。